周前，辉达执行长黄仁勋在美国加州参加活动，两周后就要来台演讲。行程满档的他，加薪幅度超级惊人。根据辉达提交的最新委托书，黄仁勋去年的薪水跟前一年比，整整高出六成，来到3420万美元，折合台币超过11亿元。相较之下，超伟的苏姿丰去年年薪约9.8亿台币 ，Intel 的基辛格则是约5.4亿元新台币 ，AI 教父薪酬水准遥遥领先。In the future, an AI factory is one giant AI, using all of the data center as a resource. 黄仁勋掀起的 AI 旋风也助攻护国神山台积电股价持续挑战新高。15号截至早上11点，盘中最高冲到844元新天价，不止让市值同步登高，也引领台股大盘冲破21000大关。在美国昨天晚上科技股的大涨，大家都期待这个 NVIDIA 的财报啊，这个在 AI 的带动之下持续往上来做一个攻高。那再来的话，当然就是说这个今天是台指期的结算日。所以在整个内外夹击之下，然后让台北股市今天啊，这个就再创的这个历史新高的。GTC 大会上，黄仁勋大秀机器人技术，被辉达亲眼采用的所罗门15号强攻涨停，相关类股及 AI 族群也有不错涨势，德率涨幅超过9%，微影也涨逾5%。很多的个股其实整个轮动的速度还是一个比较偏快的一个情况，所以很多的这个强势股可能发生一个问题，就是说涨一天就休息，涨一天就休息的话，倒也不用说急着去做一些追价动作。 AI 题材依旧备受瞩目，野村投信台股团队建议包括 AI 伺服器、 HPC 半导体先进制程与封装、 IC 设计以及散热规格等都是核心布局方向，就看人工智慧还能带领市场冲到什么高度。华视新闻黄鸥天、陈兴顺台北报道。Hello， 我是李明瑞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